们来到这个 Costco 吃午饭，吃披萨。这圣诞树可真漂亮啊！这么早就摆上来了，各种颜色的树，599，太贵了。但是买一块披萨吃，买2块，一个热狗。pepperoni， 选2个，然后再买一个可乐，再买一个热狗。看看滑雪板，你坐上我看看行不行，合不合适？对，这个有窄的，有一个宽一点的，然后这个是圆的，这圆的比较贵，44美元。这2种是23美元。我买个窄的吧。我感觉宽的这个有一些硬，这个窄的带一个这种像泡沫的垫子似的。这宽的也有，但是比较薄。我们在犹豫买这种的还是这种。你看它这个写的是什么？它左边这个嗷嗷快，不适合小孩，这个慢。这种呢，网上说滑的速度慢一点，就买这种的吧。这个单板形式的，它这个背面确实好，但是滑的特别快，不适合小孩玩。买这种的，这挺好的。可以了。非常新鲜的椰汁，多好呀！老婆刚做的一个鸡翅炖土豆和粉条，看起来非常好吃。吃饭了，快来，吃完饭再玩。还有土豆，这是鸡翅，今天在超市买的鸡翅。好好吃。喝这个吗？多个橙汁了，让你感冒然后好一点。没了。给你倒点，还有吗？下周我们还得买点橙汁。妈妈赶紧给我们做大餐的时候得喝橙汁。我都没说做大餐。吃土豆粉条。我的女儿，左眼、右眼左眼有些远视，需要把右眼盖住，训练左眼。我的女儿呢，今天有些咳嗽。还有棒棒糖呢。你不能吃，晚上不能吃。那你喝完之后吃葡萄吧，葡萄很甜。你看到5米了。到5米了啊！
刚才是几米？10，都一半了。妈妈。？9米。